前段时间八七版《红楼梦》剧组重聚，引发无数人感慨纷纷。岁月匆匆，早已物是人非。宝玉、欧阳奋强晒重聚照片，说再聚一起，感谢袁枚的精心安排和宴请，只可惜他的林妹妹早已不在身边。这也勾起了网友对林妹妹的饰演者陈小旭的哀思，好可惜林妹妹不在了，真好，想念小旭姐姐。有句话叫天堂多了个陈小旭，世间再无林黛玉。陈小旭离开我们已经12年了，也成了世人心中绝代凄美的林黛玉。有人说她红颜薄命，有人说她过慧易折，但她的一生充满神秘与传奇，绝不止林黛玉那么简单。短短的40余年光阴，却谱写了人生最美丽的芳华。据陈小旭的父亲说，陈小旭出生前，他的母亲曾做了一个梦，陈妈妈梦见一个老头告诉他，你的女儿应取名叫陈也芬，也是个生僻字。陈小旭父亲听后去查这个字，发现是个生僻字，字典里根本没有。后来四处打听才知道，这是长于南方的野生小草。再深入了解后，一位深通易经的高人告诉他，这个名字啊，就是林黛玉的命。陈小旭父亲一听，这不就是红颜薄命吗？马上就给女儿换了个明亮的名字，换作陈小旭。没想到名字是改了，可宿命终是没能被改变。陈小旭的父亲是鞍山京剧团的导演，母亲是京剧团的演员，可以说是出生于艺术世家书香门第。受父母影响，从小他就多才多艺，天生充满灵性，在少女时期就有着纯美至极之感。从小的梦想是当一名芭蕾舞演员，奈何最终未能如愿以偿。那一年他12岁，给一个心怀梦想的少女带来了不小的打击。于是他开始将自己的内心感情化作一首首唯美动人的诗，开始在杂志上发表文章。处女作《我是一朵柳絮》在青年杂志上发表时，他才只有14岁，才华这块珍宝是上天赐给他的。那首《我是一朵柳絮》则让他一生注定与林黛玉结下不解之缘。我是一朵柳絮，长大在美丽的春天里，因为父母过早地把我遗弃，我便和春风结成了知己。我是一朵柳絮，不要问我的家在哪里，愿春风把我吹送到天涯海角，我要给大地的角落带去春的消息。我是一朵柳絮，生来无忧又无虑，我的爸爸是广阔的天空，我的妈妈是无垠的大地。1983年，《红楼梦》剧组在全国选拔演员，当时还是鞍山话剧团一名小演员的陈小旭，偶然间在杂志上看到了这个消息，瞬间有所心动。他认为自己比较适合演林黛玉，但却迟迟不敢行动。在当时的男友毕延君的鼓励下，陈小旭鼓足勇气给导演王扶林寄去一封自荐信。他挑选了自己的一张照片，然后在照片背面写下了14岁时所作的诗，就是那首《我是一朵柳絮》。当时寄给剧组的自荐信每天都有成千上万份，像雪花一样，信件能给回复就是一件极为幸运的事了。陈小旭信中的文字、照片和小诗到了王桂娥手中。王桂娥当时在《红楼梦》剧组负责收发和选拔演员工作，一下就被这个独特的姑娘给触动了，然后转送给了导演王扶林看，导演也觉得是个不错的苗子。6天之后终于有了回信，导演王扶林亲自写信给他，让他来北京面试，如果面试成功差旅费报销，不成功就要自理。虽然有了面试机会，但这个角色来的也是实属不易。要知道剧组对角色要求那是极其之高，光是演员挑选筹备就花了近1年的时间，与陈小旭争夺林黛玉一角的就有上千名甚至更多。当时陈小旭回答了近100个关于《红楼梦》的问题之后才过了初试，然后就回家等消息，这一等就是1年。这一年他把《红楼梦》原著熟读多遍，做了无数的笔记，终于北京来了个人告诉他4月1日需要去北京报到，会安排所有选中的演员集体送到培训班去学习，然后反复观察3个月后产生最终人选。当时陈小旭发现自己并不算是林黛玉的最佳人选，每一个都特别出色。林黛玉的候选人除了他以外还有张雷、王小杰、胡泽宏和沈璐，但是陈小旭除了气质和内心敏感度高度契合之外，还有一样东西打动了导演，就是他对林黛玉一角充满无人能比的坚定与自信。当时导演王扶林考他一个很刁钻的问题，《红楼梦》《金陵十二钗》中的判词，妙玉的判词是什么？
陈晓旭读了太多遍原著，他不加思索地回答说：“玉洁何曾洁，云空未必空。”王福林很是惊讶，一下子就对他产生了兴趣。王福林导演又问他：“如果不演林黛玉，你选一个其他角色演怎么样？”“我就是林黛玉，如果我去演其他角色，观众会说林黛玉去演其他角色了。”这一次便认定了他。其实王福林还在想，如果有比陈晓旭更合适的，到时候可以再换。等到正式拍摄后，王福林就彻底打消了这个念头，因为再也没有比他更适合林黛玉的了。曹禺先生当年看了陈晓旭的表演说：“从梅兰芳到现在，我看过十几个黛玉，以这个为最好，这一角色再也无人能够超越。”林黛玉一角成就了陈晓旭，但也束缚了陈晓旭。拍完《红楼梦》之后，陈晓旭就被限定在了林黛玉身上，无法摆脱。拍完《家春秋》之后，他很长一段时间都没能再接到戏拍。陈晓旭觉得演什么都无法再超越林黛玉，这让他十分迷茫，因为起点太高，也无奈成了他的终点。我就拍过这么两部戏，一是我觉得自己在表演上不如别人有天赋，二是由于起点太高，我之后就再也没遇上什么合适的戏了。事实证明，这是我的幸运，要演就演最好的角色，不是吗？两年后，他去了文工团，当了一名普通的演员，之后认识了他的第二任丈夫郝彤。2003年艺术人生《红楼梦》再聚首时，陈晓旭说：“红楼梦为我打开了一扇窗，又关上了一扇窗，我无法进入，只好重新开辟一条路。”意外地发现他通向更美丽的地方，这次他决定弃演从商，通向了属于自己的商业女强人之路。退出演艺圈后，他转身投入了广告行业，而这转型期间，他整整北漂了3年，吃尽了各种苦头。陈晓旭父亲之后回忆说：“陈晓旭当年生活太艰苦了，与男友两人只买了半个猪蹄儿，坐最便宜的交通工具，我实在是看不过去，后来就给女儿送去了一笔钱，算是救了小旭的急。”1990年，丈夫郝彤带着陈晓旭一起去和长城广告公司洽谈。最初因为他们在行业初出茅庐，没能引起对方信任，后来知道他是林黛玉后，一口认定地说了一句：“我们不了解别人，但是了解林黛玉，林黛玉不会骗我。”就这样，他凭借林黛玉一角的影响力，打开了自己闯入商界的大门。在商界中，他和剧中扮演的角色截然相反，他聪明干练，有魄力，有韧劲，有胆识。贾宝玉的扮演者欧阳奋强回忆：“小旭虽然说话有时候比较刻薄，但很聪明和幽默。”凭借自己的商业才能，1996年，陈晓旭创立了世邦广告公司，担任董事长。那一年他才29岁，他把自己所有的才华和天赋都发挥在了广告创意上。他曾写过这样一段广告词：“他戏出名门，立志天成，秀气外而绝无奢华，会其中却内蕴悠远。壮士为主洒泪，英雄为主牵情，各中滋味尽在五梁春，名门之秀五梁春。”这段陈晓旭为五梁春撰写的广告词，至今仍是广告界的一大经典，流传至今。多年的奋斗早已让她摇身一变成了身价过亿的商业女强人。2004年被评为中国30位杰出女性广告人，2005年被世界经理人周刊社授予中国经济年度风云人物荣誉称号。她还获得过2005年至2006年度中国十大最具风采女性广告人。这些骄人的成绩让她重新燃起了对演艺事业的热情。之后她成立了一家文化公司，参与投拍了电视剧《红衣坊》，成了一名制片人。这部电视剧在2006年播出，这一年也是她生命结束的起点。2006年5月，陈晓旭被确诊为乳腺癌，这一消息震惊了身边所有人，因为在此之前她还一直是好好的，没有任何异样。就在此时，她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，剃度出家，皈依佛门。2007年的春天，陈晓旭剃度出家的消息震惊了整个娱乐圈。其实早在1999年，陈晓旭就与佛结缘，家人对此决定并不意外，只是对这个时间点特别不能理解。后来一心只想静养的他拒绝任何手术治疗，父亲极力劝他手术，但他却倔强地说：“假如说动手术做化疗能治好，或者是不用这个就死亡，那我选择死亡。”袭人饰演者的袁枚曾这样评价过他：“他是个追求完美的人，心中充满了浪漫，充满世界上一切的美好，
而且他的个性里有着一种非常坚定的东西。是啊，他太爱美了，也太完美了。陈小旭父亲在后来的访谈中饱含泪水地回忆说，他说那个西医给我治完了又化疗，这人就不成样子了，他选择死亡，他太爱美了，不愿意最后弄得七零八碎的。2007年5月13日，陈小旭最终还是遗憾地离开了这个世界，年仅41岁的他香消玉殒。据说在他最后的时刻，院子外面放满了鲜艳绽放的花，身为小旭，死为黛玉。导演王扶林更是一声叹息，再也没人能演林黛玉了。而她的丈夫郝彤也在那时随她一起遁入佛门。《红楼梦》里贾宝玉说，你死了我做和尚去，没想到这竟成了现实。有句话常说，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，这句话用在陈小旭身上再贴合不过了。他一生演戏不多，就4部，但却创造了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林黛玉。而每当柳絮飘扬起，世人也都会将你念起。